这小子最近有点蔫儿，暗恋一姑娘，就住他家对面。你喝多了吧？那，对不起。还有时间谈恋爱了？就是你。 像你这样爱慕虚荣的女人，我见多了。多了。但是接下来，救你一条命。我可能还是想找你帮我个忙。 我想我也回不了头了，我得继续往前走啊！从头再来呗，没事，你带回来。公子，云强。